我再讲一个小小的故事哈。有一个这件事啊，在观世音菩萨的这个感应记上记载的事情。这件事是在宋朝，是在刘宋啊，不是赵宋。在刘宋的时候啊，就是在浙江，中国现在的浙江啊，湖州的地方，有一个人姓翟，叫翟杰啊，这个人，这个人呢、啊，到50岁了啊，也没儿子，没儿子啊，就是向观世音菩萨祈求我有儿子啊，画个观世音菩萨像，那这人会画啊。画观世音菩萨像供起来，向观世音菩萨祈求。这一祈求呢，他的太太就怀孕了。为了他也很欢喜啊，因为有希望了啊。但是他太太这一天做个梦，梦见一个白衣的女人来呀、啊，拿一个盘子，盘子上面有一个很清秀的小孩，一个小孩，那正是他所求嘛，所以他的太太就伸手去接这个小孩儿。忽然间来一条牛从中间的过去了，这小孩没接到，然后梦就醒了。那因为是怀孕了嘛，后来嘛就有小孩儿啊产生了啊，但是不到就是大概满月了，满一个月这小孩就死掉了。死掉了又想起这个梦啊。这有条牛中间隔离了，就没拿到这个小孩，所以这个有了小孩就死掉了，心里面呢也很不欢喜，就和别人讲这个梦，讲对这个人讲，对那个人讲，对这个人讲啊，就有人说，有人就说你是不是欢喜吃牛肉啊？有是的呀。他从这里呀、心里面也有所觉悟，再不吃牛肉了，不吃牛肉了呢，那么以后嘛，又梦见呢，这个白衣，他这个太太又做梦，梦见呢，这个白衣的女人呢，拿一个盘儿，里又有一个小孩给他，这回他接到了，那么果然这时候就是生个儿，那么这件事啊。我们在想哈，观世音菩萨的呀神通道力，敌不住一个牛，牛从中间就破坏这件事了。我们可以这么讲这话吧。但是从这件事啊，后来呢，他知道因为自己呀、吃牛肉啊，这个罪过啊，障碍这件事。像这件事，什么观世音菩萨给你这个儿就是不成功，那么这个我们可以解释是你吃牛肉的罪过障碍了这件事，不是说观世音菩萨的神通啊还敌不住这个牛，不是这个意思哈。从这里看出一件事呢，我们要求佛菩萨帮我们的忙，我们本身的罪业。会有障碍，会有障碍。这个我们读这个《摄大乘论》呢，读这个《摄大乘论》的时候，《摄大乘论》上说到一件事哈，这个众生啊，他要造罪的时候，佛菩萨不能做障碍，说是你不要造罪，不行，这众生他还是要造罪的。造了罪的时候，这个罪业去得果报，佛菩萨也无可奈何。佛菩萨有广大的神通道力，但是这件事，佛菩萨没有办法，不能转变，不能转变众生的业力，不能够叫你不造不做恶业，也不能叫你不受恶报。不行，这件事不行，佛菩萨没有办法。但是我们有困难的时候呢，但是我们信佛的人哈，不信佛的人有困难，你说求佛菩萨能埋怨，他也可能就信佛了。但是还是有这个问题，
有这个问题的。嗯，所以这个在我们呢对于佛法的学习不及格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心情啊，我是我，你是你啊，你是佛，你是菩萨，我是凡夫，都是对立起来的，都是真实的啊。佛，我拜佛的时候，佛也是真实的，我也是真实的。我不明白，不能够啊，佛法的真理呀、啊，不能用在我们的修行上，不能。我们还是用原来的执着心呢、啊，去栽培善根的。我们是这样子。所以我们有困难，有什么事情求佛菩萨，就是有一位佛菩萨我们就求去。但是发了无上菩提心，广学佛法的菩萨呢，他和我们的心情不同，和我们的思想不同，他是观察自己舍不可得，无恶无恶所是不可得，善爱行施也是无恶无恶所也是不可得的。佛菩萨啊，要以舍见恶，以能求恶，是因行邪道不能见如来。我们读经啊，经，那这个菩萨他学习佛法修止观的时候，佛也是寂灭相，他不认为在寂灭相里面有我有你，没这个分别，他没这个分别相的。所以他要求佛菩萨的时候和我们求不一样，他只是就是观舍受想行识，眼耳鼻舌身意，都是寂灭相。他心和这个寂灭相相应的时候，就和佛菩萨通，是通的，就通了。通了就能得到佛菩萨的加持，还是能得到加持，还是和我们凡夫不同，不一样的。嗯。